新买二手车的奔驰车主或者即将想买奔驰的车主，一定要认认真真的把这个视频看完。很多老司机会说奔驰的小毛病很多，那是因为你对奔驰的易损件不了解。接下来呢，我会从2方面来讲一下你的奔驰该如何保养和维修。这条视频干货有点多，建议新老奔驰车主直接点赞加收藏。第一点，保养类，每1万公里更换一次机油，机油推荐使用原厂的或者美孚的，选择适合原厂年度标准的机油，才能对爱车起到最好的保护。如果你不知道你的车适合加哪种机油，可以在评论区里边提问，我会一一回复。然后呢，每2万公里更换一次空气滤芯和空调滤芯，每4万公里更换一下火花塞，每隔2年保养的时候检查一下刹车油的含水量，如果含水量超过3%，就需要更换了。每6万公里更换一下变速箱油，更换变速箱油一定要使用重力更换，因为奔驰原厂的变速箱油的基础油并不像日系、韩系车那么差。到6万公里更换时变质不是很严重，没有必要循环更换，毕竟谁的钱都不是大风刮来的。每8万公里更换一下差速器油，每10万公里左右更换一次发动机皮带组件，等车辆到了20万公里更换一次冷却液。如果平时不够的情况下呢，我们保养的时候可以做一个适当的添加就可以了。以上这些就是奔驰常规的保养类了。第二点就是通病的维修了，无论你的车是4缸还是6缸，奔驰的这几个通病你一定要清楚，不然被坑了多少钱你都不知道。我们先说一下4缸的，像奔驰 C、奔驰 E、奔驰的 GLC 这些车都是搭载 M274 或者 M276 的发动机。像奔驰早期的274的发动机呢，有3大通病：水泵、正时链轮、节温器。想知道奔驰这3大问题如何维修，要花多少钱能够修好，可以翻我以前的视频，里边呢有详细的讲解。我们再来讲一下后期的264的发动机，这款机器目前还算比较稳定，不过呢也有胶木水管漏水的问题，仪表提示亏防冻液了，大部分车需要拆下进气气管更换这些水管。4缸的讲完了，咱们来讲讲6缸的。目前搭载276发动机的有奔驰的 S 级、R 级、ML、GL、GLE 以及 AMG43。这款发动机主要的问题有2个，第一个，车辆到了8万公里左右，正时前端盖就会漏油，这个漏油处理起来呢比较简单，重新密封前端盖就可以解决漏油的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就是车辆行驶到15万公里左右，冷车启动发动机会有哗啦啦的响声，伴随着点火延迟。这个故障是正时凸轮轴调节器损坏打滑导致的，维修的话只需要更换一个进气链轮就可以解决这个异响的问题。最后呢，不论你的车是274还是276，只要车辆到了8万公里，冷车着车后你挂 D 档或者挂倒档，在怠速的情况下，方向盘和座椅会发麻。出现这个问题，主要原因就是发动机支撑胶老化下沉，缓冲能力下降，就会抖动。更换支撑胶呢，一定要换原厂的，市场上有便宜的猫头鹰品牌的支撑胶，目前来看质量一般，用不住。原厂的虽然贵一点，但是换了以后可以让你的车恢复新车的状态，而且经久耐用。以上呢就是我整理的奔驰该如何正确保养和维修的干货，都听到这儿了，还没有划走的车友，请你收藏好这条视频，以后一定能用得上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这么多，爱车爱技术，点赞加关注。